有一个维修项目特别关乎行车安全，但是聊的人特别的少，原因就是利润太低，聊得再好，也不能为自己店里面的 GTV 提升多大的帮助。而我只是想各位弄懂，就是补胎，这个跟蘑菇一样的叫蘑菇钉。我们以前的视频里面浅聊过啊，这个叫补胎贴片，贴片有大有小。你们是不是经常到人家店里面补胎了，人家问你要好的还是要差的？对，差的20或者40，好的60或者80甚至100，对不对？就是因为材料区别。那么材料本身的差价有这么多钱吗？那一定是没有的。所以在我店里面补胎，不管是最便宜的成本最便宜的这个，还是稍微贵一点的这个，都是一样的价格。10万块钱的车和100万的车也是一样的价格。那么特殊轮毂除外啊，那可能会更贵。最低收费我们这边100。我也跟人家讲，补胎之前先聊价格，弄好了跟人家要价格，这种不是我的作风，对吧？你觉得贵，我不好还价，你可以去别的地方。这个先聊好，你接受价格我们就弄好。我们现在讲重点，这个东西一定要出现在它应该出现的地方，而不是因为营销方面或者利润方面下手。这点就是错误的地方。我们要擦亮自己的双眼，为自己的车子负责，也为自己的生命财产安全负责。贴片能用的，坚决不用这个蘑菇钉；要用蘑菇钉的地方，坚决不用贴片。两个非常好分辨，怎么分辨？钉子把橡胶戳破，把钉子拔掉的时候，橡胶会恢复起来，那就是那个孔，你肉眼是看不见了。一般情况下，水也不太容易进去，但是气是能跑出来的，所以就漏气了。这种情况用贴片，肯定不用这个，不存在所谓的你想要好一点的还是要差一点的，这扯淡。只要你肉眼看不到明显的创口，就是贴片。我们这边大部分用的就是贴片，收的价格就是不会变啊。至于我这边为什么贵，各种各样的原因吧，我们投入的设备，我们的专业程度，就保证每一次这都废话。我不希望大家过来找我补胎啊，我们补胎也很少。然后这个是什么时候用？就是我们看到一个很粗的大铁块，比如说啊，轮胎上面这个有点夸张啊，就大概这个戳进去了，你还想继续使用，对不对？这个是40的，看一下啊，40就是这个直径，也就是这个有细，比它更细的，有更粗的。它为什么会存在这个东西呢？就是密封，密什么封？密创口，轮胎胎面到里面把它戳破，它里面要经过6到8层，里面有尼龙层、凯夫拉层、钢丝层等等。那么其中最重要的啊，相对来说最重要的就是钢丝层。钢丝这个东西，如果完全被橡胶裹住的话，永远都是正常情况，强度、力量都是巅峰状态。但是如果你把它戳破呢，戳破了之后，这个创口从横截面看，是不是几层钢丝网都在中间？然后这个窗口，你里面是用贴片把它贴起来了，比如说你窗口是这么大啊，这么大，用贴片把它贴起来了。那么这个胎面上面这个东西是不是全部裸露在外面？天天风吹日晒，里面的钢丝遇到了氧化，遇到了水，遇到了空气，它会氧化，氧化就是生锈啊，铁氧化就生锈嘛，生锈它就会把这一块孔洞周围的钢丝快速的往里面溃烂。那么你轮胎在极限状态，不要谈极限了，就是连续行驶，温度上来之后等等，它会出现不好的影响，这一点是肯定影响安全的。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，你的这个孔洞有多大，就请你用一个这么相应大小的这个蘑菇钉把它堵起来，这外面胎面多出来的把它剪掉，是起这个作用。蘑菇钉真正的含义。当然也有人说，理论上只要是轮胎戳破都得使用蘑菇钉，这个我们也得看啊。像这种40直径的，还有一些20直径更细的呢，就跟这个杆杆粗细差不了太多了。他的意思就是能用这个的全部用这个。我先不说人家100%是错的啊，但是从营销角度来看，有很多轮胎店他就是靠这个吃饭的。老板，这个补胎30，好的80，这里面有50块钱差价，你不得不考虑。但是你如果施工的好也就罢了，我刚才说的那种就是把钉子拔掉，已经完全密封起来了，这种直接用这个就可以了，没有那么夸张，也不会有什么大的问题。但是因为你想要买更好的这个产品，它是需要用钻头啊，比如你这个小孔，这个小孔你穿这么粗的东西是肯定穿不过来的。你不要跟我说橡胶有什么伸缩性，伸缩性是在纯橡胶的基础上。胎面里面我刚才说过了，有4到8层的钢丝网、尼龙网、凯夫拉网等等，
你是穿不过去的，特别硬，那怎么办？先把本来很小的孔先扩大，当然不是这个断头，我刚刚没找到，看见没有？从细到粗，你这个是多粗，我就要把它捅多大。你别管你这个孔本来是多大，反正我都要给你搞大。你不搞大，你这个东西进不去，对不对？因为这种做法那肯定是错误的，明白了没有？你看到明显的一个大孔在这边，还弄一个贴片贴，这个也是不正常、不对的，就需要用这个把它填起来，这个就是区别。按理说就是应该收一样的价格，不应该存在所谓的这个营销方面带来的区别。我就给大家这种建议，明白它存在的意义就好。第二个，贴片里面有大有小，我这边呢，现货最大的是这么大，这张小的还有更小的啊，更小的我没拿过来啊，拿过来了，这个更小。这个大的贴片里面肯定是有一点点尼龙层在里面，还有更大的，厚度更厚的，里面的层数更多。它是起什么作用呢？轮胎有些时候不小心割了鼓包了，有些人不想换，对不对？我这个呢是为了，我也不知道为了什么，这个到现在没用过。把胎侧挤压，把里面的钢丝层，胎侧的钢丝层要比胎面少很多，没有钢丝。把线挤断掉了之后，它这个地方遇到了高压气体，它就会鼓包，轮胎鼓包。我不想换，那就换一个有强度的，里面带钢丝网的这个补胎大贴片，把那个鼓包的地方贴住，从而用气压开始对它进行挤压的时候，外面不会鼓起来，算是一样道理的一种吧。我们假设这个贴片质量是没问题的，你能确保你里面的贴片完全磨到位、补到位，橡胶、胶水都很好吗？包括什么热硫化等等啊，能不用就不用，不差这个钱的肯定是要换轮胎。所以贴片是有大有小的，都有它们各自的用处。那么我现在总结一下，大的创面、大的钉子把你的轮胎戳破了，就是拔开之后里面还有缝隙，就必须要用东西把它填补起来，不能让水进去，因为在轮胎的这个横截面里面有一层一层的钢丝网，其中有一个就是钢丝，钢丝遇到水会生锈，生锈会往里面溃烂，整个轮胎的胎面在高速行驶、连续行驶、高温行驶的时候肯定会出问题，所以说要把它挡起来。不让水进去，这个东西起到的作用就是这个多余的把它剪掉，有粗有细，就不能够用这个贴了。那么把钉子拔开之后，这个钉子在里面拔开之后，里面橡胶立刻恢复起来的这种小孔，它只是漏气，用贴片就不要用这个东西，因为它装不进去。先需要把小孔扩大，这是破坏，相对来说是破坏里面的钢丝结构，不建议。明白了没有？不存在所谓的什么好一点差一点，好一点差一点在用的胶水上面、补胎的这个品牌上面、设备的精准度上面、保护上面等等，懂了没有？很简单吧？下一个最后一个话题就是提醒各位，这个气门芯，我主张大家不要用所谓的那些铝合金，看上去很好看。我们09年开店到现在有过这么1-2年，我也喜欢推荐人家装那个所谓的气门嘴，像现在这种东西，其实直接就是赠送，连送。我丢掉，买回来卖废品，我真不给人家装。原厂是用那个铝合金的那个除外啊，没得选，没办法。我是主张大家用这种橡胶的气门嘴。那么问题也在这里，好一点的，比如说是泰克，比如说是蒂普托普，像这个牌子，对不对？好的橡胶，第一个它是特别的光亮，千万记住啊，特别的光亮，把底下有重点啊。这个东西油亮的，有什么好处呢？还有一个鉴别的方法，就是这个里面的牙口。首先非常的顺滑，首先非常的顺滑，非常顺滑。为什么？因为里面的牙口，认真看啊，牙口特别的均匀，特别的细腻。有一些假的或者做工很差的，它是用铝合金做的，然后上面镀了一层铜，那个就是假的差的。这个成本也就是在2块钱不到，1块多钱一个，差的多少钱呢？3毛4毛。怎么说呢？那几毛钱人家也在乎，量大了都会在乎。我是告诉大家，要么就是大品牌。这个上面是你看不出来，对不对？可以包装上面，外包装装在一起的这个包装袋里面是什么品牌？你比如说这个品牌叫蒂普托普，对不对？这个牌子，要么就是泰克，对不对？这些都不会错的。好处是什么？这个装上去，一般情况下10年不会有老化，差的气嘴装上去1年就老化。怎么鉴别你车上装的是有安全隐患的？这个东西如果在路上炸掉的话，瞬间一下子炸掉。一下子你车子就没有气了，还是比较危险的。这个是软的橡胶，对不对？你可以用手搬动它。这个部分大头子是在钢圈里面，你看不到，外面是这个，是不是？你用力搬它，掰的时候你看这个面，看有没有裂纹。一用力搬，哪怕搬到底，把这个头
竖在这里的这是钢圈臂，直接拉了碰起来都不会断掉。但是差的，你一扒里面全部都是裂缝，那个就是差的。那么原厂为什么会差的呢？不会，原厂不会用差的，就包括平衡片，所有我在外面看到的稍微上一点档次的啊，10几万以上的合资车型，包括现在那种国产车用的平衡块，都比你外面所谓的各种各样的品牌都要好，因为原厂太贵了，很贵，准确度很高。那个我们下期讲。气门芯也是一样，用橡胶的最大的好处就是不小心被石子碰一下，或者你正路牙蹭一下，它会弹回去，它不会漏气。铝合金的这样弹一下，它就断掉了。这个就是我不太喜欢用铝合金的原因，这是第一。第二个，铝合金的生产厂家不一样，用的材料不一样。你看铝里面有3系、4系、6系、7系等等，对不对？它里面的强度不一样，螺丝扭矩全部都是按一样的打，12牛米还是10牛米、15牛米等等，但是不准确的。而且它这个耐用性也不好，所以说我就不太推荐大家用铝合金的，就用橡胶的。那么我刚才也说了，原厂的包括平衡块用的都是好东西，那你为什么会我让你去检测？所谓的检测，就是因为你在外面换胎的时候，人家老板随便多一句嘴，你看你这个气嘴已经生锈是很正常，刹车粉上去的，对不对？沉积物干上去很脏啊，你看你这个气嘴人老化了，换一个气嘴吧，10块钱，有人在乎吗？大部分人是不在乎的，问题就在这里。你那个原厂的不换下来，用10几年，我不是说它10几年一定不坏啊，它也是使用寿命的，原厂是建议5年还是8年，对不对？用10几年你把它掰开，这个里面掰开，是不可能有任何裂纹的。这个橡胶比轮胎的橡胶在某种程度上是更柔软更好，就这么一点点橡胶。但是你不在乎那10块钱，为了自己的安全，你这个10块钱是把你的安全变得更低，这个就是不好的地方，我不喜欢这种。你回去检测一下啊，掰开只要有这种裂缝，它随时又会炸掉的这种风险，去把它换掉。换就换好品牌的，如果没有换过，你确定你这个是纯原厂出来没换过的，对不对？人家说你车子开2、3年了，这个东西要换了，不换好不好？就是不需要换。原厂的我看过20几年的车子，我这边老爷车20多年了，很多轮胎都裂了，这个就不带一个出问题的，懂了吗？不需要换这些东西，你非要换没有品牌的时候，你就看这个里面的做工。就对焦对不上嘛，这样特别的细，特别细腻。你差的呢，跟狗屎一样。然后这个橡胶，包括后面的这个，反正有人专门讲这个橡胶啊，特别柔软，特别细，自己注意分辨。值钱吗？它不值钱。那我的视频就是为了看我的视频的看客要懂，要不被骗，要越来越精，自己为自己的安全负责，好吧？再见。